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是我咳嗽。哦，有一个词叫乘风破浪啊。现在我看那个那个智能飞行我往前走的时候，我在它的上方往下看，就像一个船在那个水里在跑啊。就像个船在水里跑，因为在云层上面，云呢就像那个在水上走啊。也就是说，你看过去，对，看过去就在那个云层上了。看过去像水面上在走啊。云层相当于水吗？对啊，云层的呢，它往前推的时候就像样子像个水啊，它也在翻滚呢。所以叫乘风破浪，用这个词啊，就样子很像，样子很像。但是呢，这里边从立体的看来呢，如果这样眼睛看下去不动脑筋的话呢，以为就在云上面，实际上同云还是有一段距离啊，还有比较长的距离。那么就这段距离走完的话，就是要到云层下面了，到云层下面就彻底看得见了。飞机应该不能飞了。对，要快了。所以说，对，现在就他们一直在发那个信号，就是告诉地球人有东西来了啊，有东西来了啊，有东西来了。就是提醒人们有东西来了，有东西来，人家就很快的就会想到那飞机怎么办，而且就各式各样的指标在告诉地球人呢。再往前的时候，就有一个像个船那么大。感觉啊，就像按比例来说，像个船一样往前推，有的大船比飞机要大得多。这样的话就让他们知道，大家伙来了啊，大家伙来了啊，反正就不断发出信息来，不断发出信息来啊，不断发出信息来，不断发出信息来，就是告诉地球人，大家伙在上面啊，准备好飞机停航啊，这个信息，好。